天还没亮，可我已经饿得睡不着了。出门吧，去喝一碗牛杂汤。这是大学以后我第一次走这条路，这景色太漂亮了，像童话世界里的森林。路面非常滑，感觉车子随时都会失控滑到沟里。吃完早饭，时间还早，去购物。我向来不爱吃甜食，但最近却痴迷巧克力，一次可以吃1盒。可能是因为在寒冷的天气里，身体想要储存更多的热量。买一些在林场旁边不容易买到的水果，买一些牛奶、棉签、牙线。我已经有1年没有用护肤品了，但现在我必须要买一些，因为寒风不仅会带走热量，也会带走水分，让皮肤干裂疼痛。首先我需要一个唇膏，20-30块钱的太贵了。这个可以，9块92个，拿一个甘油5块9。小时候用的青蛙王子竟然这么贵了。再拿一个面霜，买最便宜的就好。总共235块。我还需要一双防水的棉鞋，所以去逛了服装城，买到了一双断码打折的，100块钱，是果绿色的。为了搭配鞋子，买了一个绿色的帽子，30块。下午4点天就黑了，所以我现在应该回家了。